有点沉重。Fun fact: Planet Earth is 4.5 billion years old. Mankind, about 140,000 years old. Let me put that in perspective. If you condense the Earth's lifespan into 24 hours, that's one full day, we have been here on this planet for, drum roll please, 3 seconds. 3 seconds. And look what we've done. We have modestly named ourselves Homo sapiens, meaning wise man. But is man really so wise? Smart, yes, and it's good to be smart, but not too smart for your own good. Yes, we have split the atom. Yes, we build clever machines that navigate the universe in search of new homes, but at the same time, those atoms we split created nuclear warfare. And our quest to explore the galaxy rejects and neglects the home that we have here now, so no, that cannot be wisdom. Wisdom is different. While intelligence speaks, wisdom listens. We willingly covered our ears to Mother Nature's screams and closed our eyes to all of her help-wanted signs. Wisdom knows that every action has an equal and opposite reaction, so if we were wise, we would not be shocked when we see storms that are stronger than ever before, or more drought, hurricanes, and wildfire than ever before, because there's more pollution than ever before, more carbon, more trees cut down than ever before. At a record pace, we've increased the extinction of animals by 1,000 times the normal rate. What a feat. In the next 10 to 100 years, every beloved animal character in every children's book is predicted to go extinct. Lion's gone, rhino's gone, tiger, gorilla, elephant, polar bear gone. In 3 seconds. Species that have been here longer than us will be gone because of us. In this 3 seconds. In an existence shorter than a Vine video, we turn the circle of life into our own personal conveyor belt. Somebody, anybody help. We were given so much. The only planet in this solar system with life. I mean, we are 1 in a million. No, actually, scientifically, we are 1 in a billion, trillion. That's a 1 followed by 33 zeros. And I don't want to get too spiritual, but how are we not a miracle? We are perfectly positioned to the sun, so we don't burn, but not too distant, so we don't turn to ice. Goldilocks said it best. We are just like this paradise, where we are given medicine from trees, not coincidentally, but because like the song says, we are family. Literally, everything, every species is connected genetically, from the sunflower to the sunfish. And this is what we must recognize before it's too late, because the real crisis is not global warming, environmental destruction, or animal agriculture. It is us. These problems are symptoms of us, byproducts of us. Our inner reflection, loss of connection has created this misdirection. We have forgotten that everything contributes to the perfection of Mother Nature. Corporations keep us unaware, disconnected, but they have underestimated our strength. Contrary to popular belief, millions are waking up out of their sleep, seeing our home being taken right up under our feet. We cannot allow our history to be written by the wicked, greedy, and loony. It is our duty to protect Mother Nature from those who refuse to see her beauty. Call me crazy, but I believe we should have the right to eat food that's safe, with ingredients we can pronounce, drink water that is clean, marvel at trees, breathe air free of toxins. These are natural rights, not things that can be bargained for in Congress. See, they want you to feel powerless, but it has been said that something as small as the flutter of a butterfly's wing can cause a typhoon halfway around the world. But when enough people come together, we too will make waves and watch the world into a new era filled with love and connection, freedom for all without oppression. But it is up to you, yes, you watching this behind this screen, to make the effort, because time is of the essence, and only together can we make it to the 4th second. 搞点有点老手。对，基本上他就是一个老舍歌手。好，有谁在之前听过 LNT 的？有没有人听过 LNT？ 那有没有人想要稍微讲一下你对 LNT 的认识？那时候是在一个过去的公文里面看到的，就是下面那位群长，他之前在，因为他是我之前，就是我前群长，那他在有提交学校一份就是关于会上社团讲师的课程，那他就有提到 LNT 就是无人山林，就是希望可以在
就是我只记得它的概念，它就是写它简介跟课堂是写说，就是希望能够把就是离开这个应该说我们去野外生活，然后离开那环境，又可以把那环境变得更好。好，那你要讲吗？我第一次听到 LNT 是在一个座谈会，那个座谈会是一个综合的，所以它有很多不同的课程去讲。那其中一个课程是讲 LNT。那对我认知的话，就是他给我传达过 LNT 的话，它是一个如果我们到户外去，尽可能做到不要破坏。那不要破坏的话，我们可以让这个环境更好。对。好 ，OK， 那大家讲的都不错哈。LNT 基本上我们这边来看就是 leave no trace， 就是来去不留痕迹，就像实验讲的，来去不留痕迹。那来去不留痕迹呢，它包括哪些方面？来，我们空空的来，也空空的走。我们在这世界上，或者不是光地球上，可能这整个世界上面，我们当然不是只有可能山里或者是在任何地方，我们来到这个世界，离开这个世界，它其实包含所有的东西。我来去不留痕迹，包括就是我们在可能在这世界，我们生下来之后，可能就开始对这个世界有所取，对不对？会使用我们这些世界上的所有东西，可能会索取一些资源。那我们如何？因为我们在有索取，当然我们应该也要有回馈，才不会让这个世界真的就是让我们一直索取，一直索取之后，它会开始慢慢的匮乏，就没办法再延续下去。那 leave no trace 这个概念，它一开始是从美国开始的。那在我们台湾的话，主要是有2个单位在推广，一个是林务局，然后一个是我们那个童军总会的环境组。那林务局这边的话，它是把它翻译作无痕山林，一样从无痕。那因为它是林务局，所以它会着重在山林的部分，所以大家一开始的中文翻译应该会听到是无痕山林比较多，因为一开始是林务局我们先开始推广的。然后再来后来就是慢慢就是我们童军总会大概在这3-5年也开始慢慢，然后在我们童军会的话，我们是环境组就是把它翻译作是户外伦理，把它翻译作就是我们在户外活动的时候对这个环境，我们应该所做一些，就像其实我们以前生活论常学过的一些东西，如何互相尊重，如何回馈。好，来，再来我们看到是进山，进山，进山，进山。一样都念作进山，看到这几个字，你们会想到什么？有没有人想表达一下你们的想法？第一个进山我不知道，而第二个进山我想说是尊敬山，然后第3个进山，然后是希望把山给就是不要留下垃圾在这个山里面，然后最后一个进山的话，我是觉得是你保持着就是你不要用你的大声的吵闹去干扰这个环境。第一个我觉得可能是比赛，跟比赛相关的活动在山上，像脚踏车、环山大赛这样子。还有人有其他想法吗？好，来，那其实我们台湾它算是一个很多高山的环境，好像3000公尺以上的高山大家知道有几座吗？大概50几。3000公尺以上的高山，我们在台湾大概有268座左右，有名字的268座左右。那其中我们选了几个比较特别的，不一定是前100大，不一定是前100高山，我们把它称作百岳。有些是可能比较困难的，有些可能虽然它高度没有到前100，那可是它的难度可能相对来说可能较高的，我们会找几个，我们把它称作百岳。所以我们百岳当初列出来是这样子。那为什么会列这个百岳？想有一个指标性的东西，对不对？而且我们其实很奇怪的是，我们可能不止台湾人，很多华人都很喜欢比较数字。比如说你就从小时候就好了，我们就隔壁家婆妈就会讲，你们家小华这次月考几分？我到迄个这个第1名嘞。就会开始比较数字。那当然，我们去户外活动其实很多也是会这样，对不对？我比较我今天爬了2座百岳，我下个礼拜我要再去爬几座百岳。
我预计今年我要爬几座百岳。哦，其实我们去户外，我们不是只要是下去，哎，不是只要求那些数字而已。我去户外主要是能够体会当下，体会那个行进间，或者是你享受那个大自然的感觉，不是只要征求那个三角点。我们不是只有征求那三角点。所以一开始我们其实很多人都是在征求那些三角点。好，再来呢，进山。如果你有跟原住民出去的话，通常他们在入山之前，他们都会有一些祈求的仪式、祈福的仪式，对不对？跟山神或者是跟他们说跟祖灵，就是稍微可能，比如说有的是拜拜啊，然后有的是可能敬奉一些水啊，或者是跟他一些就是跟着山神或者是跟主人讲说我要来打扰了，麻烦祈求，祈求让我们对这个行程一路平安。那我们希望我们就是能够更靠近主灵，然后更靠近你们这样，然后让我们的心灵能够相通。我们对山是一种崇敬的态度，不是只是来看看，然后就是要求那个三角点。我希望是能够跟山更靠近，然后心灵能够互通。好，那当然到后面因为我们可能除了，如果我们有一些比较有观念的，当然我们就我们都一定会保持这个山的干净整洁嘛。那可是除了我们之外，当然也还会有其他游客、其他登山客。那这些登山客呢，他可能会留下一些，比如说我们人为的垃圾啊，或者是一些其他东西。所以我们后来就会慢慢的希望藉由一些进山的活动，或者是进滩的活动，能够回馈这个环境，而不是只有在这里跟山能够互相心灵交流而已，能够还再进而能够回馈这整个环境。藉由这个回馈的地方，我们能够就是让山能够更好，或者是我们同居会常常讲的，就是凡经我手，必使之更完美。我们可能来到这个地方。走了之后，除了要让它跟我们来之前一样，甚至能够让它比我们来之前更漂亮，恢复到更原始的风貌。然后再做一个进山，有些人可能会看过新闻，有时候可能会在某些山岳，通常在几年或者是几个月中，它可能就会有封山。有没有知道封山？为什么要封山？让山休养，让山休养，对不对？为什么要让它休养？因为可能太多人进去破坏，就是进去，那它的环境可能受到影响，那可能需要给大家一段时间，让它去自己的自然发展。就像我们有时候把土地封起来，就是说让它累积它的，就像土地肥力之类的。对，很好。对，就是让它能够藉由它自己的力量，能够慢慢恢复到比较原始的、比较之前的状态。所以这进山呢，其实就是我们让它山能够回归宁静，然后能够，因为就是说真的不是只有山而已，甚至比如说你看到我们也是有海岛国家，比如说海啊，或者是任何地方，它一定都有环境承载力的问题。对，环境承载就是我们可能这个地区，如果你一天游客，通常我们林务局它也是就很会管这个东西，就是它会管制，比如说一天我们能够上山的人数，就是它只开放你500名、600名名额，超过了它就不让你上去。为什么？因为这个环境承载力，如果你超过了，人太多了，一直这样来来去去，久了这个山它的资源一定会越来越匮乏，甚至我们走踏一定会对这个环境、这个土地一定都会造成影响。对，那这环境承载力的地方，就是我们比较需要思考的。好，再来，我们来看到，这是我们一个伙伴，他常年来他追踪我们合欢山的合欢北峰的小溪营地。为什么特别讲合欢北峰小溪营地？通常我们要练百岳，或者是你要过夜的，比较深入高山，然后比较能够去体验这些百岳的过夜生活的话，通常会从合欢北峰小溪营地这里开始。很多人一开始就是从这里开始的。那这里的话，它是因为我们
车子最好到达，就直接就可以到武岭、到滑雪山庄、到附近，再就合欢山，其实是我们最好到达的百岳。好，那合欢北峰的话，它这里有一个小径，因为它旁边大概半个小时左右，10分钟到半个小时左右路程就有一个小溪，就能够取水。好了，小溪营地，刚才这是04年的小溪营地，好，再来到了2011年，再来2011年的6月，有没有看到它的变化？2013年的7月，2013年7月，再来2014年，它变成这样。因为这样，那个树本来没有。换个角度而已。换个角度而已，它只是现在它比较远来拍，旁边树枝都还有，你只是看到中间的部分。你就变荒漠。好，因为后来最近我没有再过去了，所以就没有再继续追踪。我8月会去。很好，对，可以帮我拍照一下，看它那现在变成什么样子了。好。前阵子我之前2015年我是冬天去的啦，所以冬天的时候我就没拍，因为它都是雪，好，所以它就跟这就有差距。好了，所以你看到这小信地，它从04年到14年这10年期间，你们发觉它有什么变化？中间的草秃了，荒漠化，非常惨，还有惨，对。好，来，我们来看，先看一下前言这里，2013年的7月，这已经是一个大露营的，这已经变成大露营了，对不对？大露营的区域了。好，首先我看到中间那个基地帐，你们知道基地帐多重吗？不知道20公斤了。差不多。为什么基地帐会到小溪营地去？因为很多人去啊。因为很多人去。医疗站吧，他们医疗站。其实，当这个基地帐出现在小地方，有没有发现？其实，也就是说，它已经越来越商业化了。这一定是要商业团体、大团体才有可能把基地上带过去。如果你是1、2个人的登山客，你有可能一个，你光背一个基地帐带就 over 了，对不对？不可能一个人背这个，那一定是大团体才有可能背着基地帐进去。好来，所以当然大团体还有小团体，越来越多人在这里聚集之后，是不是对这个环境的影响会越来越重，越来越大？好，来，再让你们看到这张照片，来，你们看到了什么？路是人走出来。路是人走出来，还有吗？有很多不同走过的路，就是这边有一条之前有被人走过的，然后这边有一条别人常走的。有一条小径，好，很好。那我稍微讲一下这背景。这是一个山路上，那它已经经过一阵子封山了。封山之后，它在开放了1个月之后，它大概就是变成这个样子。所以原本这整段路它是都可以通行的，甚至你车子可以出入，那现在我们在封山之后，经过了1个月，我现在目前是只有走出这条小径，对不对？好，来，那有些人可能有听过 LNT 的观念，好来，你们觉得如果走出这样的小径，好还是不好？要不要表达一下你的想法？我觉得好吧。好。一开始他不是说你是车子过的？对，原本车子在过。封山之后变山，然后可是它无痕山林不代表说就是没有痕迹，而是说我走这条路，但是我不要去危害旁边的人。很好。还有人有其他想法吗？我觉得算好。因为我觉得，假如他有一条路出来的话，那至少人们不会试的就是他知道有一条路是他会看到这条路的时候，他会走那条路啊，他不会就是东边我也走一点，西边我也走一点，他等于就是用了一条路换了其他的旁边的平景。很好。好，再来，那我们来看这张照片，看得到那个东西吗？这是羽毛吗？对，羽毛。
这也是在一个古道旁边，一个古道旁边。所以这里是大概就是我们人比较常走路，所以会有一些散落的羽毛，可是没有血迹。你们看到了什么？羽绒衣的纯血。这是羽绒衣。哎，哦，整只的。那之前我的羽绒衣也有整只羽毛吗？是啊。只有人鸟受不了被掉毛。他说掉毛换羽，是吗？有人撞到鸟。撞到鸟。捕鸟。可是捕鸟应该有血迹吧？就网捕啊。没有上升。好，那其实根据我们几个团长，我们就几个人在推测啦。这应该是大概，其实这羽毛它大概也都还算温热的。应该是在半个小时前，这里刚有一场好戏。应该是会有猛禽，它在这个位置正上方，它有一些狩猎的行动、狩猎的活动。所以这个一些小鸟可能是鸽子类的，可能是鸽子或者是斑鸠之类的，它会有一些挣扎，所以会有钓鱼。然后当然它是在上面就是上空这里有一个狩猎的活动。所以其实在古道旁边也可以看，借由你观察你的自然，其实你可以推测出这里它其实很有故事的，很有故事的。就看你怎么去揣摩，怎么去观察，怎么去交流。好，来，再来，我们来看到这张照片，这是在一个山屋旁边。雪雕。好。那雪雕吗？是啦。红薯糕。好，你们看到什么？食物袋啊，他想拿入食物袋，是吗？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就是他已经习惯了人为喂他的食物，然后他看到食物他就会去想要拿，而不会自己去找东西吃。对，很好。其实有时候我们在不知不觉间，我们会不小心改变了这个生态环境，改变了这些生物它的觅食行为。像前阵子，还有没有听过黑熊袭击人的事件？所以其实也是类似的。因为我们在山屋可能主食啊、炊事等等，味道一定很香的啊，人为的味道一定比它那些外面的野食一定香味已经很浓重很多。所以这些野生动物呢，它如果闻到这些味道，是不是就会这样引诱犯罪了？很香啊！当然想要来看看这里有什么东西，有像喝聊喝假对吧？就慢慢的就会改变了他们的觅食行为。所以有时候你是不知不觉间会改变这些生物它的活动。所以这也是我们需要思考的。虽然你可能觉得你在这里炊事没什么啊，可是其实不知不觉间也有一些影响，有一些变化。好，来，那一开始我们讲的这是无痕，对不对？痕在哪里？这是在大概应该10年前的研究。10年前研究它是研究玉山国家公园这个高山环境它的废弃物有哪些？我看到废弃物很大部分是厨余的部分占了26%，然后再来是纸的部分占25%。然后金属18%，然后再来是塑胶17%，跟其他10%。好，来，那我先看到最大的部分厨余。就在山上，我先指定高山好了，就在高山上可不可以掩埋厨余？可以吧？掩埋厨余，在高山上掩埋厨余好不好？其实我觉得还好。觉得还好。我觉得都是自然的一部分。也是自然的一部分。它还是会。你厨余定义是什么？就是我们吃剩的鸡蛋壳。吃剩，就像我们就楼下厨房那些厨余。看量而决定。看量决定。如果是量少的，还不如量大的。好，来，那我们从另外一个方面来思考。如果我们平地这里是25度好了，
哦，假设平地25度，那3000公尺的高山，它的温度大概几度1000公尺8度10度左右。对，大概10度，对，甚至大概7、8度左右，对不对？好，来，那你冰箱冷藏的温度大概几度？也是大概6、7度、7、8度左右，对不对？好，来，那如果你就现在一般，但如果平地25度的话，高山上的温度，3000公尺高山温度是不是跟我们冰箱冷藏的温度其实是差不多的？好，来，如果你把厨余一锅汤或者是一锅饭剩下的东西，苹果放在冷藏里面，你觉得多久它会坏掉？多久它会分解？2、3个月。很久，对不对？可是就厨房里面也有微生物，它应该会是帮忙分解的那一个角色。对。对啊，我觉得不一定是，它不一定决定于这温度就。对，当然，我们在大自然中当然有微生物可以帮忙，对不对？那我们在人为的情况下，比如说在冰箱里面，当然它的腐化的情形就已经很慢了。那当然我们可以在户外，我们是借由一些微生物可以帮忙我们腐化，可是它的速度有平常那么快吗？越热越快。对，当然越热越快，对不对？所以刚才我先说高山上，所以高山上适合掩埋厨余吗？可能就不太适合，对不对？好，因为我们在高山上面，如果掩埋这些厨余的话，其实它的能够分解的速度其实是真的很慢。哦，那当然你如果在像这种一般这种营地的话，掩埋厨余大概它的速度是算蛮快的。当然说快也不是真的很快，你真的要到这些厨余它腐化，大概分解完大概至少也要1、2个月，对不对？就像一般平地这样，至少它要能够分解完，大概可能也要1个月以上。所以在高山上当然它会更难分解腐化。好，再来我们看到纸的部分，就纸这个垃圾是从哪里来？包括哪些东西？文件、地图、文件、广告单、导览书，小本那种，是不是？其实还没说到重点。铝箔包饮料。铝箔包饮料。包装纸。鸡排。我们的生理需求，你有没有想？卫生纸。对，其实很大部分是生理需求的卫生纸部分，其实很大部分是卫生纸的部分。所以有时候有一天我们会讲，其实我们不一定要使用卫生纸，我们免治马桶都可以用冲的。是啊。对，那怎么冲？用水冲啊。用水冲。那如果我们在户外的话，有办法用水冲吗？怎么冲？用在手上。你知道。好，其实有时候我们会建议，比如说你可以带一种类似脚踏车的水壶。对。脚踏车水壶，如果你把它开的时候，你挤的时候它会喷，对不对？其实这个也可以做考虑。我用脚踏车的水壶，你用挤的话它会喷出来，对不对？这冲会很好冲。当然这只是给你们一个构想啦，看你们有没有时间，这就看你们。好，再来金属，当然这金属大概就很常见，就比如说瓦斯罐啊，或者是罐头啊等等，对。然后其他还有塑胶，其他。